今天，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综合组出台了进一步优化落实新冠肺炎疫情防控的措施。这十条措施是为了持续提高防控的科学精准水平，执行中要坚决纠正简单化、一刀切，不搞层层加码。比如，除养老院、福利院、医疗机构、托幼机构、中小学等特殊场所外，不再查验核酸阴性证明，不再查验健康码和行程码，对于跨地区流动人员也不再查验，不再开展落地检，各地要按照要求精准落实。